她是一个从外地嫁过来金陵口的一个媳妇所以她来的时候，这间庙已经有了所以她常常在这边走动听到这里的人的每天这样对阿嬷的感恩对所以对她的圣德义行，终于感召到她坚守的对她的丈夫的承诺。她走了以后，她一个人全部扛起林家的生计，让金厅口这里的所有的人呢看重她，对她有一个肯定和认定，她是一个贤德的媳妇，因为她受到冤屈、受到残害而身亡，而且官府呢又要撇清事实，要掩盖他们的事，要撇清责任，最后的引起人神共愤，才有神明来帮助他。陈守娘是咱中国历史上，我感觉是第一位为着争取妇女权益的一个什么的，一个迄个危险分子，因为他生前受到的虐待，甚至是虐杀残害，他为了维护他自己的权益，所采取的一些维权的动作，我感觉这是上意义。维基百科后面就是有写到陈守娘3个字，所以大家认为说，因为我们这边供奉的就是姑父妈、黄宝姑，然后嘞后面再加个陈守娘，结果人家就认为说我们这边有供奉陈守娘。陈守娘的牌位是在那个结孝祠，就是孔庙。第一，它可以洗清说我们这边，就是没有供奉陈守娘，也不会把我们当成是阴庙。其实陈守娘，我到现在觉得她是受委屈的，应该是你们市政府办这个活动是很棒的，可以把它就是平反了，故事再讲清楚。掌握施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台湾最长的传统7月还是鬼月，所以说在这鬼月的时候，我们推出了最强女鬼陈守娘的故事。从去年推出以后，让获得许许多多民众的一个关注。今年我们特别研商请我们文史老师曹老师、蔡老师能够开班，能够带团，能够带领各位来寻访过去陈守娘她的过去的一个历史足迹，包括这个东御殿，包括广泽尊王还有包括这个孔庙等等，还有包括姑父妈庙这些庙宇，事实上对于陈守娘过去的一些传说都有扮演的举足轻重的地位。因此呢，我想不管是你带着寻幽访胜的心情，或者带着这个一丝恐怖的心理，甚至带着要壮胆这个了解过去的一段历史的心情，都欢迎来台南。大家好，我是柯万金，欢迎收看9月7号礼拜四中嘉台南地方新闻。台南议会观察人民公布上新的议员评鉴结果，这届选出15位优质议员，分别有民进党10位、国民党4位、无党籍1位。上午举办表扬典礼。台南议会观察联盟这次委托国立成功大学学生代表大会，对议员伫议会质询进行评鉴。评分的标准包含议员质询的数量以及地方关怀议题进行评分。结果出炉，分别有无党籍议员尹爱达理、国民党籍议员蔡玉辉、林美燕、林彦竹、蔡宗和，民进党籍议员陈怡晶、陈碧玉、李启维、李宗翰、辛家峰、李伟智、朱正轩、王宣茂、黄兆辉、陈黄宇等15位优质民代理选。第4届第1次的台南议会评鉴是由台南议会观察联盟委托成功大学学生代表大会所做的评鉴。
那我们的依据有所分为质化跟量化。那在质性问卷上面的话，还有就议员的一些这个问政的态度啊，或者是他的专业程度，那还有在地的关怀，有包含人文、教育、环境等议题。那如果议员对这一些都有比较多的琢磨点的话，那在整体的表现上面，分数也会比较可观。那这一次的议员里面，优质议员共15位，那有5位是新科议员。其实这代表说，我们可以看到青年世代在从政上面有非常良好的表现，是值得嘉许。那许多这个比较资深的议员也用他们的这个经历啊，然后在议会里面为人民发声。那其实能够把台南市人民的声音带到议会里面，这对民主来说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进程。那我们相信说，这种由公民团体去做的评鉴，那这个评鉴作为这个议员的民意的基础的话，也对于日后这个民众在做投票的时候，参考上面有一个非常好的依据。第4届第1次定期会议员评鉴召集人刘炳瑞表示，议员是民代表，议员的表现应当回归公民团体做客观的评价。台南议会观察联盟长期以来秉持着中道、理性、客观的角度评鉴议员，如此也让市民会当参考这位议员对立艺术的用心程度。记者张世伟采访报道。道理第2选区立委的议员陈坤和，为了协助农民行销农产品，结合企业收购，除了帮助农民，伊本身嘛是家父中心的妇幼委员。伫中秋进前，佮特别关进5000斤的文旦来帮助弱势。来到咱台南家父中心，已经堆满济满豆文旦，这拢是来自议员陈坤和的爱心。伫即阵立委选举期间，伊为了凸显每一档农产品产销失衡的问题，伊用上实际采购行动来反映政府重视。伫中秋进前，身为妇幼委员的伊，因为感受弱势家庭的需求，所以亲自来到南家湖，用加码到5000斤的文旦，希望持续传达爱的循环。取之社会，用之社会，这是我最大的感受跟回馈。我从来没有觉得我建筑这个东西有多少的功德，因为我觉得那个就是欢喜心。如果能够看到温暖的话，那就是能够看到认为有福报的话，我一点都没有这样的想法。但是看到我们送出去的温暖，人家会有那一种温馨的感觉。我想，人家温馨的感觉就是我们最大的福报。议员陈坤和也未到第2选区的立委选举进前，对好人好事代表、公益律师到捐出议员选举补助款以及议员的薪水，这公益已经超过1000万，包括北边是适合同学的南家湖妇幼委员会主委黄专用相当感佩。不但帮助到种柚子的小农，也带给我们家湖所扶助的弱势家庭以及孩子们一股暖流感受到这个社会的这个温暖真的非常谢谢他。议员陈坤和伫社会带动爱的力量，将爱留伫家湖，希望唤醒更较侪社会温情。台南新闻阮吉采访报道。华山基金会爱老人中秋公益活动，7号特别举办爱老人 K 歌爱心餐会，特别邀请独居也是行动无方便的长辈做伙来用餐，提早过中秋。台南市都市赛职业工会响应华山基金会爱老人 K 歌爱心餐会，今年已经迈入第4档。虽然进前因为疫情的关系停办3档，不过都市赛职业工会也是以实际行动支持在地老人服务。除了支持专属的倒菜费用，另外还佫号召侪位义工来加入，以传统的办桌形式宴请独居甲行动不便的长者。时隔3年我们在3年之后呢，再次办理中秋餐会 K 歌的一个主要的活动，然后希望说呢，可以让好久不见、3年都没有见的长辈呢，可以除了一起团聚，然后提前
欢度中秋节之外，我们今天也跟台南市厨师工会一起合作，然后由台南市厨师工会的义厨们，然后煮好吃的让长辈可以吃。今天一共席开24桌，加上义工的话呢，全部的人数大概是240位。那也希望说可以透过这样子的活动呢，可以号召更多像是幼牙幼儿园啊，或者是说像省工国小这样子善心的单位，然后来表演，然后来让长辈可以唱歌，然后有一个舞台可以发挥。那也希望说可以号召更多志同道合的伙伴，或者是说可以号召更多善良的善士们，然后一起加入爱老人的行列。因为3冬外来工会拢一直无机会通去来办理着这个义厨的这个工会，因为这疫情来影响，今仔有这个机会，阮内底今仔日这义工队差不多一半的人听着讲要来过来做这个义厨，要来互咱台南市这个长辈会当安尼响应着阮总破西的这种手艺所以呢大家足踊跃的。阮今仔日虽然做20-30多名，不过阮有30几个义工队的这个队员拢来参加了，所以伫遮感谢。现场总共是开24桌。包括议员林美燕、罗坤福、加李启伟等7位民意代表拢到场出席，肯定这项有意义的活动。人讲食饭上爱大啦，食饭上爱大，所以我们厨师工会在需要的时候，它绝对是付出最大的然后比你去用钱去买搁做较好，你等会知影拄啊红牌不过再怎么样来自各地的爱心都希望各位长辈你们都能够快乐，你们都能够幸福。你感觉讲过年过节，但是人有人咧陪伴着你，你是无孤单的，你们是不孤单的。阮来这个大家温度，互你大家较欢喜，较幸福，安尼有无？因为有恁啦，咱遮的聚会，咱遮的长辈咱会感觉下厝感觉足温暖啦。今仔日办这个活动感谢咱华山基金会以外，跟咱的厨师工会有恁啦大家大彩就出来安尼。而且嘛，祝今仔日这个活动会当顺利，会当圆满，祝大家身体健康，家世快乐，谢谢。现场除了幼儿园的舞蹈表演，另外还有新光国小的战鼓、重头戏，就是由着杜子赛甲贵宾戴着怀旧的装扮进行上菜秀，甲长辈来翕相，并且一一为长者来硬菜，予所有的长者提前欢度中秋佳节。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位在台南盐水的安内影视基地，过去因为台剧《斯卡罗》李家翕出名，了后市府阁开超过6亿，将这变成国家级的影视基地。市长嘛特别就台北宣传。Kasi Troyan, man sila kulo, am sila skaro. Mga sa mauli paskaro. Tutsu. Uli man sila nga tema Diyos mamaza. 电视剧《斯卡罗》重现台湾1867年的场景，让观众印象深刻。随着剧情讨论，大家也好奇拍片地点伫咧倒位。就是这用伫超过25档、超过100年的活来糖厂，台南市政府甲中央投入6亿外的经费，打造成国家级影视基地。那目前它的井有这个清代汉人的井，还有日本荣町就日治时代的那个井，其实都非常适合。此外呢，它有非常好的宿地，可以来适合搭户外景，而且它有目前已经整修完了3座仓库，3座仓库它的如果要搭室内景。也都是非常适合拍摄的。市长黄伟特特别前往台北，向文化界宣传英文教台的成果。目前总共有9出电视剧、1出电影，以及3个电视节目伫遮拍片，包括《斯卡罗》、《嘉庆君游台湾》以及《牛车来去》。最近也提供给星空下的黑潮岛屿做使用，未来也有金马导演进驻。过去有这么多作品，既叫好又叫座。那他当然愿意来台南拍片，那愿意来台南拍片的人更多了，那自然硬体、软体的投入就多，包括
政府部门，包括国发会或者是文化部或地方政府，我们都愿意投入。市长黄伟提希望利用华南影视基地独特性甲便利性，请更加侪优质的制作团队来加促进强化台南的影视产业发展。台南新闻综合报道。咱先歇困一下，马上回来新闻现场。台南市第4届学校午餐厨艺比赛，这届以实在形象改造为主题，由营养师甲厨技师将学生平常时无介食食材变成好食的料理。教育部佮特别邀请团队将过程翕成影片，甲大家分享。这一次得奖是永康国小得到金牌，大成国小银牌跟永信国小银牌，然后台南市今年2月举办学校午餐厨艺比赛，由永康国小摕到金牌，各局特别制作纪录影片。南瓜它本身会有一种土腥味，小朋友不喜欢。那茄子就是煮起来会黑黑软软的，小朋友也不喜欢。那菠菜呢，它有一种苦涩味，小朋友也不喜欢。这些食材其实它营养价值都还蛮高的。经过小鸡、培林仔菜烘卵，加美味的佳肴，原本拢是学生讨厌的食材，透过营养师的设计卡书，加上总铺师厨艺，让学生吃到更多元的料理。那我们就是选择南瓜、菠菜跟茄子这3种食材来做形象改造。那我们就是利用改造它的形状，还有改变它的调味方式，来提高小朋友他的一个接受度。健康、安全、美味是午餐制作理念。永康国小分享为节前开学，拢会推出不同的菜单，每一道料理拢有新意，让学生非常期待每一天的午餐。这一次的主题刚好又是说小朋友比较排斥的或者要不喜欢的菜色，我们来进行一个改造啊，让小朋友去尝试这一块的，去侵蚀这一块。我们发现到小朋友在这一次的整个 set 整个出来之后，小朋友回馈都非常棒啊，所以也给我们这些厨房的这些厨妈的团队一个很大的肯定。另外，还有大成国小甲永信国小，透过影片呈现菜肴评组的技巧，以及对营养午餐推动的理念，如何让每一个囡仔卖紧食，是各校爱努力的所在。台南新闻上海采访报道。台南市观光旅游局日前办理民众注定台南影像甄选活动，9月6号正式公布上届受到欢迎的影片。副市长叶哲商特别到现场颁奖。每一部影片拢是日前台南饭店民俗业者因家己所用心制作，除了推荐大房的特色，也行销周边景点，借此行销台南的水甲文化风情。市府观光旅局将影片精选比赛号名“命中注定台南”。该活动吸引34间业者参与，最后经过民众投票甲专家评选。6号下晡，伫台南大园皇冠酒店，由副市长叶哲山一一表扬获奖的14间旅馆业者，对台南观光产业的成长相当骄傲。在疫情前，我们的民宿以及旅馆饭店大概总数是635家，那到今天总共有多少家？826家。在疫情期间还可以有30%的成长，全台湾22个县市只有谁？台南市坡下沟嘞这哦。
透过这个影片，由大家自己把自己的旅馆或是民宿的特色把它拍出来，然后把周边的人文景观、景点、好吃的，通通把它入境，然后再做一波的行销跟宣传。所以这次非常感谢34家的业者，大家的共襄盛举。透过这些影片，在短短的时间里面，就有将近20万的点阅。其实我相信后期的话，一定会不断的加温，不断的加温。其中旅馆甲民宿这两组分别由时荣轩大饭店甲现来6910行来提下金奖。以前都是用官方的立场，那这一次是特别让我们可以用自己的立场、自己的角度去做这样的影片，所以我是觉得这是一个蛮难得的机会。那我们的影片里面最主要就是说介绍我们当地的一些文化，那让更多人认识这个当地的文化的，还有我们家的一个特色。那因为我们家是一个100年的老屋啊，也是我爸爸当时留下来的，也是我们的起家厝哈。那我爸是一个很有名的摄影大师，那也让更多人认识我们家的一些的状况。台南绝对不是一个只有住宿一晚停留的饭店，它有非常丰富的人文、美食跟旅行的体验，可以在这个城市里头被实现。饭店只是其中一个重要不可或缺的载体，所以我们透过这样的这个拍摄的影片的方式，来让消费者知道喜荣轩对于环境保护的用心跟环保旅店的这个精神。根据统计，目前台南市旅馆饭店有826间，第二前以后成长3成，而且今年顶半年销售金额超过71亿，已经达到去年全年度的6成7，整体观光营收持续向上成长。台南新闻阮吉采访报道。台南市新的财政税务局卢正秀局长张家就令财务局马上推出查补快服务，让民众唔免排队，就会使完成补发。台南市新任财政税务局卢正秀局长6号才拄上任，7号上午就为税务局查补快的服务来行销。透过一台查补快的电脑，会用来提供市民查询发证，或者是补发缴款书等，总共16项的服务。今天我们要介绍的这一位服务的生力军，他的名字叫查补快，好，就是顾名思义啊，就可以查询发证、补发缴款书，不用排队、不用输入的快速服务。那么目前提供的呢，就是本人你可以来补发缴款书，也可以来申请地方税的缴税证明，还有课税明细表啊、房屋税籍资料跟你的地方税的查签等等，16项服务非常的多。那么需要哪些证件呢？不用担心，只要你本人带着身份证的正本，或者是自然人凭证、工商凭证，或者是已经完成注册的健保卡，来我们的机器扫码一下，就可以系统自动带入，所以不用输入，非常的方便。另外，为了因应10月份开征的地价税，依照土地税法的规定，如果土地所有权人适用自用主体，应该伫咧开征40天前提出申请。税务局提醒，地价税自用主体申请最后期限是9月2日，民众如果想要节税，就要把握机会。地价税的话，一般的土地的税率是10%到55%，那因为自用住宅的那个税率是2%，所以原则上它至少会差4倍以上。那就是说，如果说你原来用一般用地的话，课5000块的税，那如果你符合自用住宅，就只有剩下1000块哦。你看就省了4000块哦。那自用住宅的话，要怎么符合才能申请呢？那就是说，土地所有权人、本人、配偶或是直系亲属有设立户籍，然后房屋是本人、配偶或是直系亲属所有，无营业、无出租，然后都市土地是300平方以内，然后本人、配偶、直系亲属原则未成年的直系亲属原则上是以一处为限然后。就是最重要的，就是要在9月22号提出申请然后如果9月20号以后提出申请，就会变成明年才适用哦。另外，台南税务局为了服务台南，
高雄甲嘉义地区的民众，今年特别甲高雄市、嘉义县市的地方税课征机关来跨域合作，推出税务咱相通的便民服务，提供全功能的服务柜台，及时来发证，甲代收、代转地价税、房屋税等相关的申请，欢迎市民多加利用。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感谢您的收看，9月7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康万金，咱再会。